方順吉累到顏正國，童星人生對照不同結局，一直話逼哭全網。方順吉作16日發文悼念驟逝的顏正國，兄弟我來看你了，字字句句透露不捨。他感慨兩人同樣出身童星，歷經波折，我們的生長過程一樣，我們的人生故事也一樣，如今卻走向不同結局。你這個童星人生二劇中，我的童星人生還在上演中，令無數網友鼻酸。顏正國7日不幸因肺腺癌辭世，享年50歲。方順吉聽聞噩耗後難掩震撼，再次提及兩人童星出身的共同經歷，坦言感觸良多。我們的人生故事也一樣，只是現在最大的不同是，你這個童星人生二劇中，我的童星人生還在上演中。如果今天躺在裏面的人不是你，是社會輿論又會是怎樣？方順吉語帶無奈進一步反思藝人生命在世俗眼光下的價值。最後他動情表示，沒想到第一次跟你喝，竟也是最後一次。更以一句顏正國殺青，下台一鞠躬為文作結，既是告別也是敬禮，令粉絲與演藝圈同業動容。